那我找到这个 bug 之后跟他讲，那我就是做了这个feedback 之后呢，我第一次就不太会发送，那我那个时候就不知道怎么用会是一个正确的方式，然后那个时候就是不知道，所以开了很多 pull request。那一边他问说，你干嘛开那么多 pull request？ 因为那时候我对戒指方式不太了解，他说，哎，我怎么开那么多？没有没有，我后来讲说，哦，原来是我后来知道怎么做了，那就从那次之后，他就跟我讲说要怎么做会比较好。OK， 那最后呢？是一个好的结果，就是还是被 merge 了，对对对。那这个第一次的 pull request 让我学会，就是有时候呢，就是你改很多东西，可是他希望你把那些类似的 commit 变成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你改了某些东西，你需要加一些 review 或加一些 code 跟你讲说你为什么要改这个，你要用一些英文啊文字叙述的方式去解释你这个改变是什么。那第三个就是你要拥抱改变，就是你有些东西他觉得你不好，他会在那个 review 下面会跟你讲这个 code 要怎么改怎么改，他会为什么要加这个之类的，就是你需要去接受他的 request 的 change。那讲完这么多，哎，刚不是讲有个做聊天机器人吗？那个天机机器人没有，就后来就突然就觉得应该要去开个专案，就是去做贡献，所以就。我也不知道那个感情在哪里，我也不知道。对，现在不知道，我就做不出来，也不见了。那最后，再来就分享一下，学到一些Modern PHP 的技巧。那我可以从四个角度去切入它。四个角度就是，分别是 enhancement， 就是改善，改善这个专案，那加 feature， 还有修正 bug， 以及最后就是写那个 write down， 就是写文件。那首先来讲 ，enhancement 的部分就是改善。那改善就分成有两个部分，那两个部分就是有两个就是两个 test enhancement 的部分。那有一个还有一个是那个做对那个 source code 做一个那个有完整性的那个就是把它 source code 的那个 project directory 做一个修正。那最后还是加一些更多的 test case 来做一些就是。来做一些测试的那个单测试更多这样子。OK， 那第一个部分就是 test enhancement， 就是通常我会就是每一个 test enhancement 或是一个东西，如果它没有跟你讲 contributing guide 的话，我会写个 change log， 就是讲一下我这个做了什么事情。那对，那比较好让人家了解这 pull request 在做什么。对，这是我自己的。习惯啦，就是后来就是的一个习惯这样子。那通常如果用 PHP 有做 unit test 就知道，就是 PHP unit 它其实有一些不一样的 search API。那这个地方就是你虽然都可以用 assert same 去对一个 true 或 false 或者是那个 cast 去做一个那个 assertion 的那个判断它对不对，或者是不是预期跟结果 是一样的。那它其实有些不一样的 search 的 API 可以去做到一件事情，就是你可以用 true 去对到 assert true， 然后 false 可以对到 assert false， 那个 cast 可以用 assert instance of 这样子，对，不是全部都 assert same 来做到这件事情。那这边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东西。OK， 那接下来就是因为有些你的 test 的那个case 很多，就是你不可能就是说你一个 test case 然后写很多 assert equal 啊，写在同一个 method 里面，你就会看到就是很多的那样一排。所以在 PHP Unit 里面呢，它就提供一个就是 data provide 的东西，它可以做一个回圈的方式去让你就是直接写成像看起来就是写就是会比较精简啊，就是不会像说哦那很多的 search 的那 equal 啊什么的写一坨，就是看得很怪啊，这看起来应该是用一个回圈可以解决吧。对，那他基本上他内建的 PHP Unit 内建有提供 Data Provider， 他就用吧，就是把它改成用 Data Provider 的方式。那接下来的部分就是 Organize 的 Source Code， 就是说他其实就是因为他其实搭配就是 PHP， 他其实有个一个 Style 标准，就是搭配比如 PSR 定义 Coding Style， 还有 PSR 或定义那个 Class 的 Auto Loading 等等。那他其实。这个专案它并没有去跟上那个脚步，所以我去组织了它，我从把 PSR0 的那个 auto loading 把它改 PSR4， 然后还有更新它的 coding style， 从把它
改成 PSR2， 对，那这部分在做这个事情，就是这边的演示，就是它本来的不是 PSR4 的那个 Cache Autoloading 这样子。那接下来就是这边也是啊，这边就是修正它的那个修正它的那个方选啊，还有一些相关的那个程式啊，相关的 source code 的东西。OK， 那接下来部分就是增加一些 test case。增加 test case 的目的就是说，你们就是要需要测一些地方，就是我们其实做一些测试，就是我们想要就是找到错。对，那我也是从这个目的出发点，然后去写一些测试。那他因为他测试他并没有去像这一段就是说他要去做一个 decrypt， 就是做个解码的动作。那接下来这部分也是这部分是产生一个 key。 那你直接看到他其实在94行地方有一个 cache， 有一个跳出例外的 exception。 那同样在第40行有一个跳出 exception 的部分。那其实他这边都并没有去做到，就是他例外的 test case 长什么样子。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就是去帮他做一个测试这一块，他什么时候会跳出例外的 case 这样子。那接下来部分就是做那个就是 features 部分，就是增加 feature 的相关的 pull request。那有两个，就是一个就是就刚刚提到就是加入一个那个质数的部分，就是判断它是质数吧，对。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做初始化测试的部分。那加入那个就是说我可以加入之后，我可以判断它是不是那个质数的一个方法，就是这个其实就跟一开始在讲那个 Big Integer 有关系。那接下来这部分就是我的那个 code， 那 code 是对应到一个测试程式 ，OK。那接下来就是初始化测试，因为有些 code 就是像它很久了，它并没有去做到，这可能它是一个你可以讲说它是一个 legacy code， 就是一个遗产的这样子。那这个专案就是大家有没有听过，就是有外国有个影片的分享片叫 video， 就 video 嘛，就是大家都用 YouTube 嘛，可是外国也叫 video 的那个一个影片的串流平台。那它其实有提供了 PHP SDK， 那其实它很久，它从 5.3 一直到现在，那它其实都并没有做一些相关的测试，对这个 PHP SDK 并没有做一些相关的测试。那后来我就有一次就好像要做这个串流吧，影片把它上传之类的那个事情，那我就找到了他，那我发现他好像没有做什么测试，我想说他code到底对不对啊，所以后来我就那个时候好像有时间吧，就手痒把它写一个初始化的版本这样子。对，那这个是初始化的测试的一些相关的那个code的一些截图这样子。那接下来部分再讲那个修正错误，修正错误就是有四个吧，是4个之前那个一些错误相关的，就是从一出发展而来的。那第一个部分是在讲那个在做影像处理的部分，影像处理就是说它这个 image call， 就是说它做了一个事情，就是它可以做影像，可以做旋转，还有那个去背啊等等的相关对图片操作的部分。那它其实它这个有个 bug， 就是说它图片如果转90度啊，它会从原本白色背景的图案变成黑色，所以它其实没有去做那个做 transparent， 就是做那个空的动作。那后来就是做，我就想说奇怪，怎么全黑？后来我就用我讲说，哦，原来它没有写那个这个方面的那个 code 在里面，所以我就这其实是范例啊，就是右边是正常，你看它转90度就会变成右，就是左边变成右边的，就会转90度，对，转45度之后，它这个后面就会变成黑色这样子。那我就来把它修正。那它是用 GD 的函数啊，就 PHP 的那个 GD 的函数这样子，那就把它修正。那这边是修正的部分，还有这边也是修正的地，因为它用了两个函，一个用 GD， 一个 Imagic， 只有两个。他用两个，我这两个地方都要修正这样子。那接下来就是在讲那个，这个是一个做对 CSV 档案做操作的一个函数库。那他就是，他并没有去判断说他第一行的 row 是不是那个，就是我不能假设说他第一行是那个一定是一个黑的或是什么，所以他需要去判断。那他并没有做这件事情。那这其实仅了一年多了，就是都没有动作。
那我后来发现到之后，我就去根据他提供的做法，去把它实现出来，发布了一个 pull request， 然后到在几个月前的时候，把这个事情就是结束，就让这个 PT 一年的 issue， 今年一年的 issue， 让他 bug 可以完成。那这边就是修正的部分。那接下来部分就是在讲那个他在操作那个这个世界在操作你的那个 link， 就是操作你 UI 的部分。那它其实就是会侦测，就是侦测错误。像比如说，它如果你有加前面的 protocol 的时候，它只有加两个斜线，它会它得到那个 UI 会是错的。那针对这个部分，这个就是两年前的 bug。那我就是把它修正，我就去翻了一下那个，就是其实 UI 有个 IFC 的定义啊，我就翻了一下 IFC 定义到底是什么样子，那就针对它去更正。那这是 IFC 它。我截取部分的定义，那前面 string 就是我们有一些 portal， 然后比如说什么 SSH、FTP 等等，那后面就是你加了 test， 那还有 query， 然后还有 grab fragment， 就是那个有去 show tag 的后面那个东西。对，那我后来去翻那个东西之后，翻那个标准，然后去把那个两年前的 bug 解完，就是去把它那个看，就是看懂它的标准，然后去把这个结束这样子。那这是另外一个部分啦，就是它的延伸，就是因为它后来就是当它那个版本想要向下修正很长的时候，比如它从5啊要降到7的时候啊，它有时候那个就是 unit test 或 dependency 要向很长，那就是这个地方就是我要去解决这个问题，就是要就是变成说你因为你要横跨这么多版本，你要让它可以相容嘛，所以就是要定义比较多版本，那它可能就是。他这个问题就是他测到他比较新的版本之后，他发现这个没办法 work， 那就是去把他顺手去修的这个比较简易的问题这样子。好，那接下来部分就是比较简单的，就是写 bug。那前面听完就是很复杂，什么写 bug 啊、加 feature 啊，然后就是一个就是很高深的东西，就是要花很多事情。那最后面就是讲这个。总统写文件总可以吧，除非你英文不好，那我就没有办法了。那文件的部分就是提到两个，就是一个就是做那个前面有做image嘛，就是做image部分，那就是有讲到就是它如何使用，那就是帮他加这个image部分。那这image部分就是他就是想要知道，因为我想要知道他需要加什么，那他就是列了比如说我要加 requirement， 就是这个library 需要什么，那 installation 就是它重要的部分，还有 usage 就是使用的方式等等，那要加在哪里这样子，就是它只提供你做法，剩下的东西是你自己想办法把它写出来。那我那个时候刚好是放假，所以就把它写完。那就是谈的这些，就是很多范例嘛，就是有 readme 啊，怎么加浮水印啊，还有怎么转换 image 的那个格式啊等等，还有对。还有那个做 resizing 一米的动作，那这边也是就是一个就是写出来的那个文件，那这部分也是写文件，就是这部分在写这个 PPT collections， 那它其实这个已经停了一年了，就是它这个一年当中都没有变，它的那个 sample code 还有 sample 啊都很少，大概只有不到三分之一吧，那其实停了一年很久了。那我后来发现之后，因为那时候我想要用啊，可是就想说，哎，怎么好像找到一半，有一些那个 sample 都没有。后来我就看到原来有这个 issue， 那我就是去帮他把那个 document 后面就是其他东西再加进去，就是把一些他未完成的那个 method， 就是他有提供一些方法，把它加进去这样子。OK， 那接下来部分再讲就是 review PR， 就是其实就跟code review 一样啊，就是人家发了 pull request 啊，那你就是去帮人家看做 code review 啊，看人家写好不好啊之类的。那第一个部分就是它是一个做就是如果有在开发一些系统或服务知道，就是它叫 Dust ERP， 就是做宣告一些 token 啊之类在那个。大成 EMB 里面的 file， 那他可以做到一件事，就是跟他可以把一些比较敏感的资讯可以做加密。然
然后存到大的业务里面。那它部分就是就是有一些地方就是看起来不太优，就是它可能就是有些地方是它写以实木啊，有些就是写用我去做那个去做以火这样，就是其实这两个部分在 PHP 来说都可以做到它 check 它的那个变数是不是诺。那因为它其实前面已经有用那个以实诺还有那个去做到这件事情。那可是它有些部分它在加 pull request 的时候，它是用直接用那个 equal 的方式去判断它是不是诺。那这个时候就是看 owner 要不要，如果因为通常拥有者他可能是为了要一致性，所以前面有以实诺，那他 pull request 相对也要把它改以实诺这样子。那这个 review 的时候就是在讨论这件事情。好，那接下来部分就是这是一个比较这比较像是就是在讲那个一个逻辑判断，就是他这个是在做之后你30秒内了解一个 PHP 的 function 的一个 repository 这样一个专案。那他就是在做一些就是他在判断的时候呢，他只用大于的时候，他比用直接判断两个相对还要来的可以容易读懂他这里要做什么事情。好，那接下来部分就是在做那个它这是对一个 JSON 的 file 去做那个 query 的或者就查询部分。那这时候它刚好就是在做 refactoring 嘛，在做那边查询的那个条件的判断的那个重构。那我就帮他看了一些就是它取名的方式比较不可读，就是可能它取这方式可能就是看不懂它到底在做什么事情。那接下来部分就是从难到简单，就是我个人认为，就是改善是比较困难，然后 feature 也是很困难，修正一个 bug 也比较困难。可是最简单就是我刚刚讲，就是可以写个文件嘛。那可能搞不好第四个可能比虽然其实我也不知道，因为如果不会英文的话，可能第四个也很难，那应该是难到你，不是难到你。好，那这讲一下是贡献点需要知道的事情。那步骤就是我讲，就是第一个你可以发布issue，就是发布你想要改什么，那就是 fork 它。那第三步就是如果它有 contributing， 就是有贡献的一个步骤或者一个 guide， 那你就看。那如果没有就跳过这一个。那第四个部分就是说你可以从 method 拉出来变成一个新的 branch， 就是这 branch 名可能就是取名，有可能都是跟 issue 有关，你就取什么 issue 啊，然后指向那个 show tag 的编号这样子。那接下来部分就是你把 code 加进去，然后最后把 pull request 去做一个那个 deep， 然后那个 PR 给那个你要的那个 repository 对象。那这是一个范例，就是在PHP 来说一个 contributor 的范例，就是第一个部分就是他想要求是有定义叫 PSR2 coding standard， 就是跟你讲说请你看，那还有你可以用什么方式去修正 coding style tool。那第二部分就是说，你加 feature， 你就要加入相对的测试。那接下来就是，如果你有一些改正，一些跟 document 没有关，那你是 readme 要顺便改。那接下来就是你发布版本的方式，就是有可能你改的东西是个，所以你要通常都会遵从这个，就叫 simple 吧，还是反正就是遵从它的一个发布版本的规则。那还有那个 pull request， 对应一个 pull request 就对应一个 provision。就是之前不太会说，就是一个 feature 对一个 pull， 很多 feature 对应 pull request， 就刚开始是吧？啊，就被 owner 纠正，他说你下次就是一定要一个 pull request 发布一个 feature， 那不然我就把你 close。那后来就会学乖啊。那我后来看，真的是就是，因为这样的话，他其实目的就是说你可以专注在某个地方，一个 feature 一个 pull request， 这样可以很可以知道他你的 pull request 大概在做什么。那接下来就是最后一个是可能你 commit 之间很多的东西可能都是类似的，那它可能不可能就是说你 merge 过去的时候可能是一大包的 commit 都是可能你10个 commit 可能都是做同一件事情，那可能他就希望你把 square 去把它合并成一个，那合并好之后他才会愿意去把它 merge 到他的那个 master branch 上面这样子。那接下来就是介绍一下 coding style， 就是刚刚有讲有一个叫 code sniffer， 那一个叫 PHP sniffer， 就第一个是可以帮你修正错误，那第二个是它可以去侦测针对你设的 coding standard 去侦测你哪一个行有
有正确还有错这样子。那通常会定一个 file， 就是去定义你的设定档，你的 coin style file 这样子。那这个就是下载要使用的方式，就我可以指定PSR， 后面是指定我要检查哪几个下面的那个 PHP 的 code 这样子。那渐渐 color 就是看你要不要下，反正它这个比较那个在那个 terminal 上有很多那个也六色给你看，这样知道哪里有错哪里有错。那接下来就是讲的 static analyzer， 就是一台分析，因为有些就是它会串那个持续整啊，像串 Travis C 的时候，它有时候会顺便跑这个，因为这东西就是说你可以，它可以直接就是我不用写测试程式，我可以去做当年的那个 code 做静态分析，分析出你这行 code 有没有什么错误，对，它可以做到这件事情。那在 PHP 上来说，有两个比较有名的，一个叫 PSL， 那第二个是 PHP Stem， 第二个比较存在比较久了，那 PSL 比较后面比较晚出来，啊，不过都有人有库啊，都有人用。那第二个就是我刚刚讲那个 VBO， 它推出来的开源专案，那它做的事情就是我要检查它的品质嘛，就检查 code quality， 做静态分析。那这个范例就是我截取一段是在它写在那个 Travis CI 的那个设定档里面，对，他会顺便去做这件事情，做对你的那个程式码做分析，对。啊，有时候你可能你改一改东西，你会开始可能在这个方面错啊，因为你可能改的东西不是他的那个他想要什么，那个时候你可能就是 CI 就不会过啊，那你 CI 不会过，你就要可能要去看懂的，对。因为有一次我也就被这个引导啊，就是好像不是写好，不是程式都可以 work 吗？就是他有下这个，就是跑那个静态分析，啊，还有些地方有错误这样子。那这是 PSM 的那个设定档。好，那就是刚刚讲就是有持续者的部分。那持续者的部分就是有目前就是我用比较多的是 Travis CI 跟 Style CI。那 Style CI 其实比较特别啊。Style 这是 Travis CI 部分。那 Style CI 部分比较特别，因为 Style CI 它其实就是，如果你懒得就是写那个 coding standard 的那个工具啊，在 Travis CI 里面，你可以用 Style CI， 它你可以设定好用这个方式设定好度的时候，它上去的时候它会跟 Travis CI 一样去检查你的那个程序语言。那它本来只有支援 PHP 跟那个什么有点忘记，那它现在目前好像支援多个语言吧，就是有 JavaScript 啊，还有一些对，那 JavaScript 好像可以指定 ES6 还是 ES， 就好像指定蛮多的，对，就是它其实蛮厉害的。那接下来讲一下比较轻松分支合作的机会。这个是我之前有次贡献他专案的时候啊，就是一个右边是他的那个 GitHub 的 profile 的那个头像，就是他就用一个这个好像是一个西班牙的吧。那他那个时候问我说，对区块链有什么兴趣啊？要不要来做那个？我说好啊。然后就去左边是他设计的图啊，就是设计出一个那个组织的图这样子。那后来我就加进去了，可是其实这其实不好笑，也不是不好笑，就是后来他加完之后，他好像就说，我好像太忙了，所以就放置了。那他就是蛮久没有上线了，对，就是有点音讯全无感觉，就是前几个月还跟我讲说，他太忙，那我会帮你看一下 review 一下你的 code， 然后写一下意见这样，然后到现在就没有下了。对，他后来就是那个时候做完，然后他完后来就变超忙了。那这个话就是刚刚讲那个转案，就是做那个大数运算那个转案。那后来我就加进去他的那个他的 organization 在 GitHub 上面。那右边他是一个回来的开发者，就一个 PHP 的开发者这样子。那接下来讲的故事是说，后来就是也成为就是某些专案的那个协同者。那这是一个专案是在做那个他的研究就是 PHP 要怎么应用到那个 functional programming 上面，就是一个算是比较算是测试的那种 experimental 的 repository 这样子。那我后来就是有帮他做一些事情，对，那就突然问一些事，跟他就后来就跟他在 Twitter 上有找到，因为他有留那个 Twitter 的资料，就在上面联络到他，对，然后就是后来就谈很愉快。后来他有一次就是他有个专案，他想要 repository， 就是他其实三年前做的。那他问我说有没有兴趣，后来他就把我加进去，所以我在这个专案就是 holder， 这个专案就是他就是被我又快被指定的协同者，对。那最后就是讲一下
一些就是国外的一些线上开源贡献活动。第一个是叫做 Hacker Bird Fest， 就是它的全名就叫做 Hacker October Festival， 就是在每年十月的时候是一个就是做一个开源贡献的一个活动这样子。那它就是我记得它从2016年开始吧，然后一直到2017，对，那去年是2017，哎，好像就我身上这一件，反正就是右边那个 OK 啊，那就是它这个活动就是说你可以在十月底之前。我忘记好像10月1号开始吧，10月底到20号，反正十月底之前，在那一个月中，你发了3个 pull request， 那他这个就是说他会去检查你发的 pull request， 那合格之后他会去赠送你一些 prize 一些奖励的东西这样子。那我就从2016开始了，那他这其实是跟一个 service provider 是。DigitalOcean 跟 GitHub 合作的，对。好，那接下来部分就是叫 24 Pull Request， 它是一个就是因为国外有那个圣诞节嘛，所以从24号开始到好像1月不知道多久忘记，好像也是一个月。它目的就是说你在因为人家有圣诞节，圣诞节那个假期就是他们国外很长，所以他想要推广就是圣诞节可以花一些时间去做 Pull Request 的动作。那如果你有一些你想要增进的研发者的这些专案啊什么的，那你可以放在上面。那它是有个平台，它可以帮你就是让人家看到你的东西。那就是反正是一个平台方式去让你的那个增加知名度啊，然后还有就是可能有些人给你 feedback 这样子。那就是讲一下结论，就是我贡献这么多专案啊那些的。第一个就是说很多修正啊，我觉得是没有一定是那个东西是最好，就是都比较好，就是可能你觉得这样改一改，那最后就是它的那个比较好的东西就是这样子，对，那不会说你改的东西就一定是最好的，那人家已经是最烂的，或者你已经最烂，它已经最好没有的，我觉得没有这种事情，这是最后讨论出一个结果，对，就是对，那第二个部分就是你要好好改变，就是人家讲什么，你可以就是不要说。就是你要去认为他可能他经验比较多什么，他认为这样做比较对，他毕竟他也是那个 owner 嘛，对。那第三个部分就是说你就是听过的经验嘛，就是可以增加多听过的经验。那接下来就是你可以帮人家，你也可以帮助别人。那你被人家感谢是你持续往前的动力，就是这个贡献的动力。那第三个部分就是你可以让这个专案变更好。那最后一个就是做一些国民外交嘛，就是大家知道，哎、欸，你就是一个台湾来的，就是帮你做 developer 帮你做这事情的。那最后这部分就是他在那个 Twitter 上面发一个感谢，我跟我讲说奉献他的东西，他觉得就是谢谢。那这个也是，就是他直接发布一个版本的时候，他直接在下面讲说他做什么事，就是有时候写一个 release draft 嘛，他后面就讲说这个版本是跟我有关系，所以他直接推脱。那多人合作的经验就是，他可以就是开一些需求，他直接，你可以直接回嘛。这刚好是我跟他，这个是刚好是最近合作比较多的啦，就刚好就放在这边。那你也可以跟他交流嘛，就是讲说你，之后想要做什么事情，他想要做什么事情啊，就可以，互相交流一下你之后要做的工作，那我之后要做工作这样子。那最后讲一下迷之缩写，pull request 就是 TR 嘛，那 LGT 面 N 就是叫 looks good to me， 就是说我对这个东西不错，看起来不错，那他可能就 take 另外一个来看看你的 pull request。 那第三个是 sounds good to me， 就是反正就一样意思。那第二个比较第二个比第三个还要常看到的，其实这些我都看过啦，就可能他们懒得写吧，我觉得。那第四个就是 work in progress， 就是你可能你 pull request 还没有可以到 merge， 它可能就是在那个 pull request 的 title， 然后后面括号写 WIT， 就是这个还继续会再更新。那再来就是 please take a look， 就是比较像是就是我 review 完了 take 另外再 review 看看，就是他可能要比较多个人来 review 的东西。那个 TBR 跟 Intel 路比较像，反正就是也知道，就是 take 另外一个人来看。那倒数第二个就是
通常这个出现在破有盖车，有时候不太是好事啊，因为它就是 too long didn't read， 就是太长懒得看。那因为有你说你破有盖可能就是太多 feature， 一个破有盖可能对它太多 feature， 它就拉很多，拉不完就太多了，它就像那个太长懒得看。那你破有盖它就卡在那边，它可能也不会 merge， 它可能也不会 close， 就卡在那边。对。我有看过，就是卡了卡很久，然后看起来好像几年卡到现在卡两年，有可能就是 owner 可能要让叫那个人自己把它关，叫他自己关掉。我其实也不太知道为什么会卡。然后 TDD 的话，它比较像是跟倒数，就是倒数第二个比较像。OK， 那最后像有什么问题？那最后是送 GUI 给大家，就是大家一起做开发。那最后是工商服务一下，就是我们供应链真的，就是整后端还有前端，对不对？有兴趣的话可以抽一下 email， 然后跟我联系。